朋友们，虽然你们都说我跟大胖媳妇很恩爱，但是我们也吵架，没离婚，主要因为俺家吵完架，有居委会大妈来管事儿。前2天我正在福建出差，我录的节目也不能拿手机，我这边在台上还欠灯跟人家比个呢。一下场11个未接来电，在澳大放学没人接，老师给谁打电话都打不通，孩子在校车点等了10多分钟，最后老师没办法，校车又把他拉回到了学校。那大胖媳妇是因为什么千钧一发的燃眉之急给耽误了呢？别说你们，就是编剧他也想不到，人家做棉花糖呢，做进去了，新买的棉花糖机，弹棉花弹投入了，忘记了时间。他是这么解释的，在澳大说谁谁谁的妈妈接他放学的时候拿了一个自己做的棉花糖，在澳大也要，大胖媳妇就答应女儿了，说明天爸去接你的时候给你弹一个比我脑袋还大的棉花糖。第2天人家确实说到做到，还在校车点等着呢，那棉花糖确实比脑袋还大，脑袋没了，棉花糖弹出来了，孩子没接。所以昨天我回家，我进屋我就朝他喊，我说我今早一早上爬起来我就坐飞机回来，我当时我连一口饭我都没吃，我得赶紧回来，因为啥？因为你不靠谱，这么多年了跟我爸出去玩，把我爸拉加油站了，接在澳大让棉花糖勾引了，接张大铁骑老头乐骑嗨了，你骑个老头乐骑故宫去了，你都像个道别照片似的，你说你亏你还叫接米，你这么多年你接着谁了？你接米呀，接米呀。然后我就不跟他说话了，俩孩子也是第一次看到这种阵仗，居委会大妈还出手了。出在这儿，你要不来？爹，跟他说对不起。对不起。跟你了。我为啥说对不起啊？我做啥了呀？我凭啥对不起呀？对啊，他平常说对不起呀。你让他说对不起。你哪做的不好？我不该做棉花糖，没看时间，姐姐迟到了。那你下次还迟到吗？不会了。他说他下次不迟到了，你也哪做的不好？我就不应该找他。你下次还找他吗？不找。他说他下次不找你了，你俩握个手吧。握个手。你活该！我一看拿铁这招应该是从老师那学的，挺聪明，所以要抓住3岁前的成长黄金期。多亏了飞鹤顶配星非凡卓瑞，科学添加亲卫同行5大脑磷脂 ，DHA、ARA 达到1:1.7黄金配比，补充精准脑营养，拿捏成长黄金期。晚上居委会铁婶又来我屋跟我谈心了。你爸老是让我生气，你说你爸烦人吗？烦人，咱也让他生气。于是我们开启了复仇计划。第2天，大胖媳妇有个例行体检，需要带上她的工作证、居住证来证明她的身份。在张拿铁的指导下，我们在档案袋里做了一些手脚，更改了大胖媳妇的身份。大胖媳妇体检完，我们都搁这等着呢。我问她你体检了吗？她说当然没有，有人把我的居住证换成了毛毛狗证。医生让我出示身份证件，我出示了。医生说我不能在这体检。我问医生，因为我是外国人吗？医生说不是。医生说，因为我是一个科技。俺家张大铁闯了一个大祸。我出差在机场，安检是给我叫住了，说我包里有管制刀具。我说我包里肯定没有管制刀具，然后一打开全是刀具。那么我为什么要携带管制刀具呢？是这么个事儿。张大铁老干部一生只爱热面条和大米粥，一给他吃别的就说胃里有火，因为他的口味非常的中国老头。我们呢就很少在家吃西餐，但是昨天呢家里来了一个外国朋友做客，于是大胖媳妇精心准备了一顿西餐，整的挺正式的。然后他爸呢就递给了他一对刀叉，这是张大铁人生第一次用刀叉。面对刀叉吧，铁哥不爽。他不会用，但是铁哥好面啊，全桌子别人都在用，他心里再不想用，他也得装融入。刚开始吧，还真硬装了一会儿。然而他姐口无遮拦，当着众人面说他拿反了，开始纠正他，那这他就没面子了。然后他爸还有我们来自澳大利亚的朋友都来告诉张大铁他用错了，都来纠正。是另外一个手，是这个手。那铁哥面子上过不去了，我听不懂你说的话，我吃不惯你做的饭，你还上这纠正我如何做一个 gentleman？ 跟谁俩呢？什么事儿？拿铁，你不用刀叉，咬不动牛排。你插我的右边，你咬不动，来都咬不动，什么玩意呢？别人纠正他咋用刀叉，他几分隐忍几分凉薄也就过去了。他最受不了的是我问他的时候，拿铁你干啥呢？你刀叉呢？你什么的你？你平时不用筷子吗？他们都是外国人，你搁这中咋呀？用筷子还是刀叉我不管，但牛排确实咬不动，大胖媳妇都塞牙。幸亏有飞利浦钻石 AI 刷，微泡水流科技很轻松刷进牙缝，效果比手动牙刷好20倍。AI 刷头智能调节力度，像他爸没轻没重的也不伤牙龈，30年技术沉淀信得过。所以我为什么携带了管制刀具呢？就是昨天一个晚餐，一桌子老外，一桌子刀叉，一桌子英语，这个家洋气的令他陌生。于是他决定把晚餐西化的苗头扼杀在摇篮。
栏里。即使他还没有从摇篮里走出来多久，他听说我今天早上起床就要出差，我要离开北京去往上海，一不做二不休，上幼儿园之前把这些罪恶的刀叉全都放在了我的行李箱里，好让我带着他们滚出北京，滚出北京。最可怕的是，我给大黄九打电话，发现家里刀叉都没了，挺嫉恶如仇的一个人啊。监控里面更是发现了很多刀叉消失的作案线索。就连我妈扔垃圾的时候，他都悄默跟着往垃圾袋里塞。哎呦我的妈！其实我早就应该预料到他一肚坏水，当天晚上吃完饭就已经有端倪。你在干啥呢？张小铁，你在干啥呢？你让我看看这是啥？你干的，你把叉扔厕所里了。我刚才拉了一个叉子，我特别给你好，知道吗？张大铁又来安慰人了。我有一个很小的小学妹，最近崩溃了，老板烦人，天天加班，她受不了了，想裸辞，问我能不能来俺家让张大铁安慰安慰她。从张大铁给出的杂乱无章、漫无边际的安慰话语中，我竟然感受到了一种职场哲学，而且他莫名其妙学会了一个词儿——内耗，一直用，虽然他不知道啥意思。这个阿姨她崩溃了，她想为拿铁安慰。咋的？他上班上疯了，他太内耗了，你不懂。不懂，你这他也不懂啥内耗，我是给他内耗。不懂，我也是个特别内耗的。我中午在学校吃大晚饭，老师夸我特别内耗，特别内耗。阿姨就是工作太累了，她就不开心。你为什么不开心？我天天加班，老板不让我下班，他不让下，你不让他下班，他根本就不上班。他不上班，你也不上班。我不上班，HR 会告状的。等一下是谁呀？是谁？我根本就干不过来，老板非催着我干。我不想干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他我不想，不想就是不想。那我老板就不会喜欢我。那你喜欢他吗？那我也不喜欢他呀。他不喜欢你，你也不喜欢他，都不喜欢，怎么的？但是他这个老板，他要是不开心，谁都不开心。那你就告诉他，告诉他啥呀？告诉你就告诉他 I don't care，I don't care，OK？ 别惹我，我内耗了，我内耗了，特别内耗，别惹我，我早就内耗了，我特别的内耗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然后呢，这个女生就跟我说想来想去还是觉得自己开心最重要，决定了就裸辞，想去远方旅行一趟，不就是没钱赚了吗？没钱就没钱，回来再想钱的事儿，不受这个折磨。我说我完全支持，我不只支持你去找寻快乐，我还送你一套我自己保藏的欧珀莱的高定礼盒，这里的第4代黑精灵精华添加了抗老科技成分的新肌酮，质地清爽，吸收快，能有效缓解熬夜加班出差带来的损伤，紧致皮肤，淡化细纹，轻松抗老。然后第2天早大同学开生日 party， 张大铁也去了，人家叽里哇啦说一堆他也听不懂。然后早达让张大铁加入他们一起滑旱冰，张大铁不敢，但是他不说他不敢。我可不是，我现在